出来，一天一天在心中澎湃，看着我的眼眸，你就会明白，我有属于自己的承诺。每天每夜在心外徘徊，何年何月让脚步停下来，相爱就钉子了，瑞静，我告诉你啊，其实呢，如果他忘了你的存在呢，表示啊，他才是一个值得你去爱的男人哦。你想想看哈，他不接受你呢，表示他对感情的执着；如果说他这么轻易的就接受你呢，那这种男人啊就恐怖了，因为他随时可能会移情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加油，我支持你。哎，我也支持你，我也支持你，我也支持你。谢谢你们大家，从今天开始啊，我一定要乐观进取，发愤图强，坚韧不拔。还有，发扬水母精神。对，不达目的啊，绝不罢休。耶，加油。我知道当厨师是你一时的权宜之计，留不住你的。不过你是程立凤介绍进来的，至少也该等他回来了。我想立凤他会答应的。你在外面已经找到事做了吗？没有，准备跟几个朋友开个小面馆。自从你来了之后，我们的伙食的确是改善了很多，学员也跟我反映过有妈妈的味道。您过奖了。好吧，出去闯闯也好，如果有问题随时欢迎你回来。谢谢组长。王云龙，我相信你辞职一定有你必然的理由，我希望你的选择是正确的，有状况的话立刻跟我联络，毕竟我是你的假释官。是的，假释官，我明白。老哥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哎，天宝坐。谢谢老哥。今天请各位来，是有些事情要麻烦你们。大哥，有话你就交代下来就好了嘛。是啊，我们愿意追随大哥。有人说，男子汉大丈夫，难保妻贤子孝。大哥，您说，大嫂。你们知道的，我这一生最恨的就是白粉。偏偏自己的老婆，竟然跟玫瑰那批人走在一起。大哥。您的意思是，虽然是不争气，到底还是自己的老婆。玫瑰那里有个痞子，叫赖安伦的，他处处在陷害莎莎，处处在跟他过不去。天宝，你说是不是？是啊，他专门跟大嫂作对，岂有此理！那你为什么不来干掉呢？我
不要怪他，这几次都是天宝来得及通知我赶去才没事的。在那种环境下勾心斗角是免不了的，所以我想请小豆、阿六去保护着莎莎，不知道你们愿不愿意。大哥，一句话。好，谢谢你们，我敬大家。让我来吧。你们男人出手出脚的，还是让我来吧。好了好了，我吃够了。这样啊，医院的伙食我实在是吃不下去，可由这两天天天做给我吃，还蛮可口的。哎，你拿去洗一洗吧。啊，好，让我来好吗？哎呀，坐下。爸爸有几句话想跟你说一说。一个人做人要厚道，心情要宽宏大量。你是说对可优的事吗？是，可优是征求我的同意才把这儿的特别护士给辞掉，他每天到这儿来伺候。爸，你不要再上他的当了，谁知道他存的是什么心。哎呀，爹呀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啊？你不在的时候他输血给我，你忙的时候他天天到这儿来陪着我。我就是怕他做这些。我知道你还在怪他为了你妈妈的死，可是就算是他吧，他现在不是也救了我一条命吗？爸，你听我跟你说，这几天呢他天天在我面前哭，他说他以前不懂事，要我原谅他。我现在都能够原谅他了，你难道说就不能够原谅他吗？我真不懂他为什么这么做，他这么做什么目的呢？天涯，你是真不懂还是假不懂？爸，我们不要谈这个问题，您的身体到底怎么样？不会有问题，我想有可优在这儿，您放心吧。天涯，你要不要吃水果？我帮你削苹果。不用了，爸，我队长还有事，我先回去，明天再来看你。这是干什么？玫瑰姐交代，下午3点把货送到这个地址去。大嫂，我听见。哎，怎么办？大嫂求了。哎，怎么办？哎，我们掉头，我们赶快掉头，小心掉头啊！等等，先别急，我要想办法。师傅，把小心出来，快！干什么？这干什么嘛？小刀受伤。哎呀，这干什么嘛？你加油，悟道就是了，快点。哦，小江，稳住，慢慢开过去。听到这样吗？你拿出来。锦良先生，对不起啊，我们有人受伤了，我们正好急着送他去医院。哎，大嫂，你这招真是猴子骑骆驼，高啊！那还用说吗？好，谢谢。欢迎你加入我们的行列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坐。本来我们早就准备接纳你入伙，但是我们一直不能确定你的身份，所以宫本先生建议给你一个考验。莎莎小姐你好，组织里需要像你这样智勇双全的人做我们的朋友。小日本鬼子吧，别乱说话，宫本是我们的大客户。没关系，莎莎小姐，我是华裔艺人，你刚才说的话我可以假装没听见。
东西呢？你以为你们运的是什么？我是白粉，就是安非他命。是命粉。你们耍我们？说，是不是你出的主意？是又怎么样呢？知道您是对老娘不满意。说老实话，我还是不信任你。总有一天，老子要揭你的底。哼，很好，你再说一次试试看啊。好了，大家都是自己人，别理他，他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们今天除了欢迎周莎莎加入我们之外，另外我要宣布一件事情：黑豹被抓了，以后黑豹的位置由周莎莎接手。怎么会这样呢？你和莎莎都是我的左右手，以后东区呢就归你管了。莎莎小姐，我为你服务。莎莎小姐，你这个打火机很有意思啊。拿去。你这个打火机蛮有意思，能不能送给我？宫本先生该不会连个打火机都买不起吧？你要的话你就拿去好了。开玩笑，我是跟你开玩笑的。宫本，改天我送你一个更漂亮的。下雨呢，我们去开会吧。不好，我认为我们现在只在等待任务下达，却没有机会主动出击。只有米虫才喜欢这么被动。那你觉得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信誓旦旦说要为罗督岛报仇，要把毒贩连根拔除。可是我们这样做的，等机会掉下来吗？对呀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啊，要先计划一下将来怎么行动。要是组长在就好了，我们可以私下跟他讨论啊。你说到重点了，我们现在是群龙无首，副座又到底是个男人，所以现在最重要的啊，我们要知道组长出国考察到底什么时候回来。我倒想起一件事，哎，上回我们围捕黄博士，你们都还记得吧？督导在问案的时候说了一句很奇怪的话，他说啊，糟了，可能是个陷阱。这有什么不对吗？你想想看，人赃并获应该不是陷阱啊。如果是陷阱的话，是不是表示有人要倒霉了？嗯，我也感到有一点问题，哎，上次我奉派到蜀城公文，我碰到一个官校的同学。我就顺口问他，哎，我们组长出国什么时候回来？你们猜他怎么说？怎么说啊？他说这两个月出国的名单没有陈组长。哎，那你回来时候怎么不讲呢？我以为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嘛。谢你们现在提起，我才想起来啊。有问题，我们去问江督导。哎，你们不要看我啊，督导也不会告诉我。哎，我们可以去问副座啊。嗯，因为他来告诉你啊。我不知道，他真的什么都没有告诉我。我们不相信，你是他职务代理人，你不可能不知道的。我只是代理他的职务，他出国去考察，没有必要告诉我，对不对？副座，你确定组长是出国吗？确定，当然确定。可是我们不确定。组长都已经出国半个月了，一封信也没有，就连罗督导的死他也不闻不问，他不是这样的。或许是没有人通知他吧。其实这也容易啊，我男朋友在禁管局做事，打电话请他帮我查一查就知道了。哎，你们不要闹了嘛，到底想问什么嘛？组长是不是有特别任务，所以不告而别？我们倒是挺会想的。这是副座您教我们的，要大胆假设，小心求证。最重要的是，组长跟我们情同姐妹，我们有权利知道。他如果不告诉你们，一定有他的原因。是不是不方便告诉我们，对不对？因为任务在身，怕违反规定，对不对？组长他根本就没有出国考察，对不对？你们好像在审问犯人一样问我。我只有一个答案，不知道。好，我们暂时不问，不过这件事情我们一定会弄清楚的。我们走。
这次立凤传回来的照片资料很汗颜。哎呦，这个集团分布这么广啊！泰国、缅甸、日本，包括香港。嗯。很显然，这是一个国际性的贩毒组织。我已经向处长核备过，请他通报国际刑警组。如果能够连根拔除的话，他们就没得玩了。所有的嫌犯资料都几乎收齐了。 那我们还等什么？立凤还在收集他们的往来账册，所以目前不能轻举妄动，以免打草惊蛇。是立凤多待一天，就多一天的危险。我跟你一样在担心的，只是冒了那么久的危险，如果没有把握就行动，那会功亏一篑。哎，我就说嘛，后面怎么会说出真相呢？他不说没有关系啊，我们可以去问督导啊。 说的容易，你以为他会绕口风啊？对啊，如果一问他就说，那他就不叫督导了。所以我们要用计呀，用办法让他自己招出来。什么计啊？美人计。 美人计，哎，我又不是美人，哎，你拜托你们好吗？你们不要每次一讲到他就看我嘛。哎呦，瑞静，当然还有别的啦。你忘了副座教我们的促膝谈判。你要我跟他促膝谈判？哎呀，不行了，我一跟他接近哦，我就什么都掰不出来。只有你跟他促膝的机会最大。 而且啊，他比较不容易起戒心。对，不是让你掰，是你要审讯他。审讯他？嗯。今天晚上啊，有一个检讨会，散会以后我找个借口把他留下来，等其他人走之后啊，你就上。各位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今天的检讨会就到此结束，散会。 有事情想请问你，我还有很多事情在忙呢。等一下，可是这件事情很重要哎，关心着我们水母小组。有那么重要？嗯，你说说看。让瑞静来说，他口才比我好。他口才比你好。那督导坐下来谈，坐下来，坐嘛坐嘛，坐下来谈。督导坐。督导，我是想问你啊。 自从那组长不在以后呢，我们水母小组啊就变得群龙无首。这不会啊，我跟副组长还在呢。哎，那不一样啊。所以我今天想要问你啊，问什么？我问你们，你们到底在搞什么？我是想问，督导，瑞金是想问你，你喜不喜欢他？哎，不是啦。 不是，促膝谈判，你们倒是学以致用啊！不是你怎么笨啊？我笨，什么促膝谈判啊？我早就说了嘛，班门弄斧一定会被他识破的。你少放马后炮啦！难道我们就这样算了吗？瑞琪，你的意思怎么样？我还能说什么啊？ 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形象，就这样毁于一旦，嗯，你还有形象吗？催眠术，哎，雅薇，嗯，你懂多少啊？哎呀，这本书我已经看了800遍了。真的？那你试过没有？当然试过啊，不然我老公为什么事都瞒不了我？嗯，哎，你该不会是要我？当然不会是你啦。 现在教你啊，哪来得及？嗯，是我吧？就是你，看你的了啊！快点啊，道具都帮你准备好了，快点！我跟你讲啊，现在这个时间啊，参加睡午觉机会难得，快点，快啦！
看看我这个表好不好看。好看啊！你看我这个表跟别的表有什么不同吗？没什么两样嘛。啊，再仔细看，你现在是不是感觉到很疲倦、很舒服，想睡觉了？嗯。好，那我们就要坦诚相见，你什么事情都不可以隐瞒我哦。你想问我什么啊？我想问你，组长去哪里了？上一次白瑞静找我促膝谈判，也是你们出的点子。嗯，是的。嗯。亚文他怎么搞的？对呀。你们对这件事知道了多少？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还问过谁啦？唐副座。怎么会这样子啊？耶，糟了糟了糟了。我听说啊，那个被催眠者呢，如果意志比催眠者还要坚强的话呢，会反催眠的耶。哎呦，糟糕了啊！你们还有谁呀？洪一鸣、白瑞静、黄雅婷。他们人呢？在外面偷听啊。你继续的摇啊。回答得很好，听到我一拍掌你就醒过来。杜大，你是不是全部都讲了？什么也没说，你全都说了。这段日子照顾爸爸，请回吧。哎，你这是什么话呀？就算是不认识的朋友也应该请人进去喝杯茶呀。哎，可优，你不要生气，我代他向你道歉。爸，你不明白。我不明白什么？你才不明理呢。可优，我人老了，他又天天在队上忙，你愿不愿意留下来陪我住在我们唐家？爸，你哎呀，你不答应，你心不甘情不愿呢？没有啊。可以哦，谢谢吧。蓝少爷，这些不值钱的古董恐怕是令尊受骗上当买的吧，我最多只能给你这个价钱。赖大哥，这个还不够我两天花用。哎，如果你不想卖带回去。好吧好吧。那要钱是吧？我们是亲兄弟，明算账。你在我这亲了这么多，这些东西大概只够抵三分之一哦，这是扣掉的部分。赖大哥，我可不可以再？可以，当然可以，自己写吧。我们照老规矩，先把利息扣掉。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。文哥，你放心，再把钱借给那小子。光凭蓝信雄三个字也不只值这些钱，况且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要广结善缘。广结善缘？对。
又有事让你心烦啦？没有事。可是我看得出来你有心事啊，副座。其实你不要总是问我太年轻，我也有我的见解啊，说不定我可以给你良心的建议哦。的确有一件事很让我为难。是不是感情的问题啊？可以这么说。其实这件事情你真的不需要太为难啊。你知道副座，你忘了我曾经告诉过你，这个世界上除了陈组长之外还有更好女人啊。其实只要你多花点时间跟我相处，你就会发现我的优点也不亚于陈组长。依琳，你误会了，我困扰的根本不是这回事。那是什么事？梅可又回来了。啊，他还有脸回来？他现在就住在我家照顾我爸爸。你们已经离婚了，再说他又把唐伯母给气死了，你怎么还让他回来呢？我爸爸生病住院的时候，他一直在旁边尽心尽力地照顾他。梅可悠这次一定在耍什么诡计。不过他这一次回来真的好像改变很多。副座，梅可悠已经为你们唐家带来太多的痛苦跟伤害了，难道他不明白破镜难圆这个道理吗？依琳，我懂你的意思，可是这次梅可悠回家里来住是我爸爸的主意，我不想违背他老人家。可是不要说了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我自有主张。另外梅可悠回来的事你不要跟别人提起，免得他们又闲言闲语了。副座，如果梅可悠真的变好了，你会选择他还是陈组长？或者你会选择另一段全新的感情？我这一辈子不管以前现在还是未来，我都不会再爱上另外一个女人了。不管以前现在还是未来，我都不会再爱上另外一个女人了。莎莎回来了。大嫂，这位是阿六，这位是小豆，我请他们来跟着你，好有个照应。你这是干什么啊？找人来监视老娘的行动是不是？他妈，你不为你自己想想也该为我想想，万一你在外头出了什么意外，我的脸往哪放啊？是啊，大嫂，我们只是保护你而已，绝不干涉你的行动。哼，我又不是三岁小孩子，我才不要。你不要也不行，你要搞清楚，我黄云龙的名声糟蹋不起。好吧。大哥，那么我们先走了。嗯，好吧。那我们走。对对对，今天快结。云龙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何苦淌这个浑水嘛？为了你，我愿意做任何事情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万一你处理不好的话，我会拖累你的。这不在我考虑的范围内。你为我这么做，我用什么报答你？我会亏欠你一辈子的。丽凤，只要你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，就是对我最好的报答。你，蓝少爷，
要是每个人都像你一样，那我岂不要当衣当裤喝西北风了？龙哥，我求求你，我才要求求你呢，你再拖下去我也受不了了。龙哥，我真的不是不还，我是真的没有。既然没有，我再逼你也不通人情。谢谢龙哥。有两条路让你选，第一条我找你老爸要。不行，千万不行。那第二条呢？第二条放你走，但是要留下一手一脚。那不行啊，那我不就废了吗？不行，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要，欠债还钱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，哪由得你挑三拣四的？阿高，拖出去揍了。伦哥，不要这样子，我在想办法还你的，给我救。看你可怜兮兮的样子，再给你一条路走，暂时留在我这儿，帮我做点事。谢谢龙哥，谢谢龙哥。出去吧，出去吧，到外面等着。龙哥，他人都找齐没有？没有问题。要确认一下，都是生脸孔。龙哥，我们真的要干？废话。这叫做一石二鸟之计，既可以除掉周莎莎，又可以弄批货在我们手上。从现在开始，大家都不准离开这里。我怎么吃得出吗？到时候你自然会知道的。这是伦哥赏给你们的，好好享用啊！大家养精蓄锐，吃的跟用的会给你们招呼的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出发了以后，枪会给你们的。李凤有消息来，明天下午的交易大概是2点钟左右。好，1点以前我们会完成部署。好，天阳，哎，你要注意立凤啊。阿狗，通知他们出发。哥，现在才11点。我已经联络过宫本了，要提早2个小时，叫他们先出发，我们随后接应。那等玫瑰到的时候，货已经在我们手上。小心一点，他们来了。哎，周莎莎怎么没来？周莎莎跟玫瑰有事，派我来当代表。哦，没关系，都一样。我们老规矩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。好。放心了，藏人的好货。别动，别动！把我留下来！玫瑰剑，黑漆黑！少废话，把我拿过来！玫瑰的人，快说，谁派你们来的？快把宫本干掉！放下，放下！俊奇，怎么会是你来？我杀人，我杀人，我杀人！前面有状况。我们快走。
什么？他现在哪里？好，谢谢你，我马上到。怎么了？近期杀人了。你说什么？王小姐杀人啊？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可能？妈的，调的这么早的，一定有问题。文哥，会不会蓝俊杰的小子把我们给供出来？那还用说吗？一定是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他能拿我怎么样？办案是讲究证据的。我抵死不招，他又能奈我何呢？哼！我死了！进去！进去！我死！进去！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我会判死刑，我不要死！进去！进去口供都说些什么？他的情绪一直都很不稳定，一直说他杀了人。那现场有没有人看到他杀人呢？我亲眼看到他开了枪，然后被害人就应声倒地。除了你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人看见？我是第一个跑到现场的，应该是没有吧。明天我会委托律师，到时候再录口供，可以吗？你不替儿子辩护？我是他爸爸，替他辩护只有对他不利。儿子，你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来了？都是赖安伦害我的，我杀了。你们干什么事的？这下事情可大了。断了一条线不说，光北那边的人不会放过我们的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好歹这是我们的地盘，我们怕他做什么？最重要的是要查出谁泄的底，劫货又是哪条道上的。谁走漏的消息啊？这件事情又有几个人知道啊？宫本为什么会提前到呢？宫本一死已经死无对证了，我怀疑是周莎莎漏的消息。这件事情是你交代他去办的。他一直在我身边，好歹他是个扫把星，自从他入伙之后没有一件事情是顺利的。好了，外面已经乱七八糟了，自己还起内讧，你们先去查清楚是哪一个道上的人挡我们的路再说吧。蓝少爷这小子迟早会把我给供出来，如果这消息传出去那就糟了，看时机，必要的时候就把他给做了。对，就这样。喂，你干什么啊你？哎，赖安伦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害我儿子？哦，我害你儿子？大律师啊，你要搞清楚，是你儿子坑我的钱呢。他向你借钱，你就逼他杀人。蓝大律师，你这话可不能乱讲，你没凭没据血口喷人，要负法律责任。我可以告你，你是学法律的，应该比我还清楚吧。喂，你干什么你？你干什么？二位警官，你们来的正好。蓝大律师在我这边闹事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我要告他损毁。损毁什么？我什么都没有看到。你们看到没有？没有。好，你们什么都没看到。阿狗，不要惹他们。万一你门牙掉了，他会说你自己跌的。莱伦。这是搜索状，你要不要看一看？不用了，我信得过你们，请吧。走。包伯父，您现在冲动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只是迟早的问题而已。什么？女警特级小组他们要求一个警网配合，赶快呼叫他们回来。不为什么，赶快叫他们回来，我慢慢再告诉你。说对。二位警官，你们收到什么没有？莱伦，你是本案的关系人，我们要请你到局里协助调查。不要跟我开玩笑了，你们拿的是搜索票，不是拘票，谁跟你去？喂，莱伦，你敢跟我儿子对质？对质？我看没有必要吧，不能听你儿子片面之词就说我有罪啊。况且我有充分的证据显示你儿子是夹怨报复。
这一切不是你教我的吗？站住了！梁伯父，梁伯父，不要跟这种人计较，我们走吧。真行，真有办法，居然调动警网去搜查。鲍督导，你以前不是告诉我们当机要立断，行事要果决吗？那是在紧急状况，难道你们连请示的时间都没有吗？我们是认为只要掌握了有效的证据，就可以把坏人绳之于法。事情不是你们想的那么单纯，你们知不知道什么叫一物容机，什么叫牵一发而动全身？牵一发而动全身，你的意思是说赖伦跟那些毒贩有牵连？这不关你们的事，反正擅自行动就是不对。我不同意，这怎么会不干我们的事呢？人犯我们抓到了，当然就要开始追查幕后的指使啊。你胡说，难道那些人都是白痴？难道我不知道他是坏蛋？督导，你不能这么说，你至少让我们知道牵哪一法动哪一个全身，这样子我们才不会动哪一法。我们也是冒着生命的危险，虽然白忙了一场，可是回来还被你噼啪一顿，我们不服气。你们也知道冒着生命危险。我问你，如果你们判断错误，一个警网不够的时候，你们怎么办？鲍督导，你还没有告诉我们哪一法。不要跟我说歪理，你们承不承认擅自行动是不对的？承不承认擅自调动警网是不对的？那还要跟我说什么理由？回去。等一下，你们辛苦了。行动要注意全体配合，还有自己的安全，知道吗？谢督导，谢督导了。回去休息吧。是。说什么坏人有人权，只要能赚钱，管他什么好人坏人。这下好了，报应全都报应在儿子身上了。亏你还帮他打官司，还做他的法律顾问，他呢，却把你儿子拖下水了。你想想办法呀！你平常不是很有办法的吗？你不要啰嗦了，我现在心里烦得很，哪有什么办法？这个烂妇，真是悔不当初。你现在后悔，不嫌太晚吗？进去，我的儿子。对了，我们打电话给小英啊，让小英透过关系，我们先把进去保出来，好不好？贩毒杀人是重刑犯了，不要说是叫小英打电话，就是回来了也没有办法的。可是思敏说，当时就他一个人在现场啊。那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去找他，我们去求司命啊。司命，你得帮俊奇的忙。伯父伯母，我是真的帮不上忙，除了请同事多照顾俊奇的生活之外，我是一点办法都没有的。只要你在报告上多写几个字。多写几个字？譬如说被害人持枪威胁俊奇，或者是被害人同伙以刀威胁俊奇，这样就变成自卫杀人了。可是事实的情况并不是这样子的啊。话是没错，可是你跟小英情同姐妹，俊奇也可以算说是你的弟弟啊。伯母，我一直都把俊奇当作自己的弟弟一样，可是他现在犯了这样的错，我也没有办法啊。我们兰家就这么一个儿子，难道你忍心看着他？伯母，伯父伯母，子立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打算跟思敏谈完之后呢，就去找你。是，我打电话到你那儿去，才知道你们到这儿来了，所以我就马上赶过来。俊奇出事了。我知道，我看了新闻报了。子立，我们求思敏帮忙，
把报告上改成自卫杀人，可是他不答应。求求你劝劝思明好不好？天上的星是永远的谜，爱人的心在无边的天际。离开我没有消息，坏了感情，不快乐向谁倾诉？悄悄打开窗，自言自语。是永远的美。